大盘跳空低开，然后一路向上，之后半小时过去，大盘又回来了，相当于一个过山车。低开原本是受外盘消息影响，你看欧美股市都跌了，尤其我们中概股那三个中国金融指数跌了都超过 3%。 那大盘这个冲高回落代表了很多深意，证明有资金有意愿愿意做多。但为什么回落呢？就是大盘原本还是说回撤了星期三那个大涨，你看星期三涨了这么多，星期三涨了这么多，现在对它也就是一个试验的作用，看看到底这里到底是一个反转还是一个反弹。如果反转如何来定义呢？就是一举拿下这个20线。我们在周三的时候一直在强调着一个点位，2940点，就是这个20线，能够成功站到20线上方，代表着强扭转，也就是开始反转。如果说不能冲到20线上方，依托50线慢慢的就这样呢横盘往上涨，或者是慢慢的往上涨，这样呢就叫做一个反弹。那么现在是反转还是反弹一目了然，这里只能先按反弹来对待。这个就说到今天早播报的内容了，你看早播报我们的内容是什么，还是说这里写得很明确，先按超跌反弹来对待。问题是什么？写的就是这样，日线已经写定低点结构，现在日线的确是低点结构，周线在序列第九，周线已经写定，那先按超跌反弹来对待。那么既然这个位置是超跌反弹，我们就得降低它涨的速度，如果涨的速度快的话，那个就叫反转了。所以现在如果是超跌反弹，是反弹行情，我们就把自己的预期降低。那么先说一下大盘这个位置有没有可能跌下去，重新到前方低点2865点呢？就这种概率是有，因为任何种情况下股市呢就是风云变幻，没有什么非得一定，这里就得看主力的国家队能不能出手了。那么当前看支撑在哪里，支撑有两个，第一个支撑位就是大盘现在这个位置，这不就是一直在50线吗？50线就是大盘现在最强有力的支撑。另外还有一个支撑，就是我们一直强调的周三这根大涨的半分位。周三大盘上涨了将近60个点，指数大涨了2%还多，所以作为它的半分位，这个就是强有力的支撑，也就是短期支撑。短期支撑能管多少天咱们先别问那个，我们就说这里面只要是能在半分位之上就可以，甚至于在50线，依托50线如果能往上攻那就最好了。那么今天下午有两个看点，第一个看点看这个，如果大盘向下跌就会沿着这条线，看到没，这根黄颜色，这根黄颜色的线就叫做均价线。现在均价线所处的位置，哎，刚好是这儿2920。那么如果再往下一跌，跌到2907点左右，就是再往下一跌到2907点左右，甚至2908点，就这个左右的时候，就会出现今天的第一个低点机会。这就是咱们强调的第一个机会。今天下午一开盘，如果顺势下跌，打到2907点那个位置，我们会拿出10%的仓位进行 T 加0操作，至多拿出20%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位置已经够低了，在2900点，而且是在有50线，还有咱们的半分位这个左近，就这个左近就应当是一个变盘窗。虽然这个窗口很小，不比这个大，但是这儿呢，它最起码得有一个争夺的点位。就像以前多少次我们都强调过，技术分析派我们就看着这个规则出不出现，一旦出现了我们就按照规则来就行，这才叫做知行合一，提高执行力，这才是我们胜率的把握。那好，今天下午第一个就是一旦要是能打到2908点附近，就构成了信息差，这个位置就有一个抄底 T 加0 10%到20%的机会，这是第一个机会点。
第二个，今天下午如果能够率先，就是一开盘就率先上涨，以哪些东西为首的呢？咱们这些天跌得多的呢，毛指数、宁组合这些东西跌得比较多，尤其今天上午的时候，像资源类的，像黄金都出现了大跌，而且黑色系，你比方说石油啊、煤炭呢、啊，这不都出现大跌吗？包括一部分像有色呀，这不都是好的资源类的吗？再有就是新能源的一部分，你像锂矿、锂电池，更主要的呢就新能源车，你看宁王、迪王这些东西，他们只要是稍稍一动，大盘就起来。另外再有一些科技板，你比方说像半导体呀、元器件，甚至还有一些就是比较针对性的品种，像英伟达，都是由于外盘他们的暴跌造成我们这边一个跟跌。但是我们这边跟外面不一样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自己的产业链比较完整，那么我们从产供销还有各方面，我们出口比较少，也就是应该受外围影响并不多，所以我们今天上午还有昨天这种跳水，你看昨天这种啊，今天突然间早盘的一个跳水，明显是受外盘的影响，毕竟欧美股市大跌，你像欧洲那边受英国央行加息，本周不就是超级央行周吗？那么美国那边呢是受一些个各方面的影响，也是受制于那种降息，他那边要降息了，如果他还在加息阶段，就会对他的实体经济构成伤害，所以在他降息没有来临或者即将来临的时候，有一部分东西呢他们也在一些调仓换股，但我们说这个比较远，因为离我们还隔着大洋呢，我们说的重点就是那面影响了我们中概股，中概股传导到 A 股，这个呢说起来都风马牛不相及，因为中概股在那面分不分红什么跟我们这边都没什么关系，但是意思呢就是社会现在资本市场是一盘棋，相互有一定的传导和蝴蝶效应，所以我们这儿呢就稍相对谨慎一点就行，毕竟我们这儿呢都跌了这么多年，你看我们跌了这么多年，这是一路向下跌，如果更久的来说，那就从什么5000点甚至更久的一直跌到现在，你回过头来看美股这几十年上百年人家一直在涨着呢，所以跟我们是有本质的区别，更主要的是美股它现在多少次道指40000点41000，人家创多少年的新高，我们这是屡创新低，这就是我们跟它的性质不同，所以呢我们也不能光看那个，那如果看着锣鼓叫我们不动道子，那没法干了，所以这个位置怎么去理解，刚才我说了涨速快那是反转，涨速慢是反弹，总之这个位置在上涨的时候我们不要杞人忧天，这个位置机会大于风险，所以现在我们手里的 50% 仓位还搁这扛着呢。那好，今天下午如果要是国家队来了，就像这种东西，你看今天上午呢成交量是4400多亿，比每天的成交量那是大，当然了比昨天和前天是小，因为昨天成交量和前天都挺大的，那么现在就能证明大盘这个位置的确有资金在进场，只不过呢资金进场的方向现在呢有点偏颇，你比方说有一些东西一跌的时候你看不到咋回事，人家已经悄咪咪的赚钱了，另外还有一些东西呢就借着一边打一边拉的时候，也就是一砸盘人家出现恐慌盘开始接盘，要不成交量怎么能这么大，所以这个位置有的人在悄咪咪的建仓，你像这个510310，这不就是咱们的国家队吗，你看国家队冲高回落，意思呢说的很简单，就这个位置别管它怎么走，只是成交量没放大，你看看成交量一旦放大了就是这样，那么今天这个位置一旦下午成交量放大了，大盘就顺势涨起来了，我们希望是什么样，我们希望大盘快速翻红，然后一翻红再一涨收复20日线，收复20日线兄弟们你看这会什么样，这我拿一张图来画啊，就是借助一个画板，这是什么，这不就是一个假如这儿啊要是走出这样的走法，你看快速上涨，这不就是一个多方炮吗，如果这个位置是能再来一个稍微再大涨一点呢，站到20日线上方，是不是两阳加一阴这就好起来了，所以这个位置我们不要太恐慌，因为毕竟这个位置够低，我们跟国外不一样，外面尤其是美股都高高在上，而我们这儿呢是常年在下，
所以咱们不能同日而语，就是我们这面机会比他们多多了，他们那儿有的只是风险了，我们这儿才是机会。喜欢古邦的加关注，别忘了把小心心点亮。下午要关注两个机会，第一，国家队能不能进场，第二，如果出现刚才说的2908-2907点那个位置，还是一个不错的 T 加零点位，我们会拿 10% 甚至拿 20% 来干，因为这个位置真的要是倒车接人，我们不能被落下。下午收盘见。